都跟你说了，城市里真不适合养马犬，别去市场看到有那个500、1000的马犬你就动心了，回家就开始琢磨要是在家养这么个威风又护主的大宝贝儿得多牛叉哈。还别说，确实牛叉，这狗买的时候花500，他妈的养的越久身价越高，只要你出门不牵绳，只要是带腿能动的都是他的追击对象，不仅是小区里的狗，也包括小区里的人，除非不出手，出手必伤人，而且每回都下死口，养个3-4年身价涨个1-2万那都不是事儿。别看网上说马犬是军警界的全明星，能警戒能防暴能追击能搜救，那养个它出门得多拉风啊。确实拉风，它往前一拉他妈的你就疯了。马犬的耐力精力都特别充足，每次出门遛你2小时不成问题，它还没咋地呢你腿肚子都跑转筋了。那这个时候肯定又有人要说了，我家1楼有小院，我能养马犬了吧？人家马犬又叫狗界张国伟，一跳能上3米高的墙，一跃能过5米宽的河，按这架势你家小院墙上不来一圈铁丝网再配4个炮楼根本关不住它。所以你在农村或者工厂有充裕的遛狗时间，还有丰富的训狗经验，那你可以养，但在城市里真不适合养马犬。